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们继续上课。上一节呢，我们专门讨论了一下，为什么这个企业账上有钱还贷款的问题。最后呢，留了一个作业，说你去看看，找一个特定企业，这报表有没有存在这样的问题。我呢，带着大家看一个企业的报表。这个企业呢，叫特变电工。母公司报表就是一个特定企业的报表，合并报表就是一个企业当有对外投资的时候，它编制的合并报表。跟大家强调一下，在讲这些基本概念的时候，大小公司没有什么差别。你看它母公司报表和合并报表看得特别清楚，大家注意，17、18啊，年末都是这样的。它的母公司报表有大量现金，在年底的时候。合并报表有大量现金，你看它每年都是这样的，意味着子公司也有大量现金，这还不明白吗？对吧？他爹有大量的钱，结果爹家儿子这大家庭也有大量的钱，说明这儿子们有很多钱，这是第一个感觉，钱多。第二个感觉，哪儿来的？我借了不少。母公司借了14亿，合并报表借了63亿，存在什么情况？一方面大量借钱，另一方面大量的现金存量存在这儿。如果是自己的钱，没有利息问题；如果是别人的钱，你带来的钱的话，它是产生财务费用的，利息费用产生了没有？看一下，2018年，母公司2.18亿，合并9亿多，子公司的大肆借款，导致了整个集团。财务费用将近10亿，这公司缺钱吗？整个集团缺钱吗？我们看一下就知道了。还是看2年它的经营活动情况，有一定的能力。这是母公司，这是合并，那么这个还是有一定能力。整个集团看，这是集团合并报表17亿，集团报表25亿，这是比较清楚的啊，它。有经营活动的利润，有能力，有现金能力，但是这个企业有大量的固定资产构建的活动，我们不是讲过吗？它每年都搞固定资产、无形资产建设，固定资产和在建工程的建设，这钱花的特别多，怎么办？经营活动肯定不够啊，你看这数字就看出来了，怎么办？大肆的去融资，你看它。既跟股东要钱，也找银行借钱。注意看，这是股东借，跟股东要钱，吸收投资，收到现金，也跟银行借要钱借款，还干什么？还发行债券，全方位立体化，大肆的融资，其中就有借钱。所以我的感觉来讲呢，我觉得我不能简单的下一个结论说怎么样，而是说这公司存在着一方面现金存量过高，一方面现金存这个贷款过高。同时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大量的投资在做，这个前景我感觉不太好，所以我更认为应该从公司战略、公司管理、公司融资环境综合去考虑它应该有的这样的一种状况啊。这是我想跟大家分享啊，跟大家分享这样一个案例。本节课我们讲点什么呢？那么我们基本上把资产负债表的大概情况。给大家已经展示了，那现在问题来了，我们经常用的一些分析工具有用吗？好用吗？能解释现象吗？请大家注意，我先说一下，这个在流动资产和流动负债的关系分析中，有一个非常著名的比率，叫流动比率。流动比率等于流动资产除以流动负债，当然你也可以乘以一个100%，乘以不乘以无所谓。这是第一，流动比率是这样来的。第二，流动比率多高比较好呢？我说有一个所谓的国际标准，2:1比较恰当。什么叫2:1比较恰当啊？流动资产对流动负债如果保证比较多，流动资产是一年之内可以转化为货币的资产。流动负债是一年之内应该偿还的债务，你这样一看的话，
2:1，是不是感觉到流动资产对流动负债的这种保证程度比较高啊？这是会计老师自己想的，啊，这第一个特点。第二个特点，它不分合并报表还是母公司报表，这是另外一个问题。我想跟大家说呢，我们因为这门课讲的主要是针对特定企业的，所以我们不谈合并报表的问题，我们用母公司报表来跟大家看一个情况啊。说这个董明珠，她狂底气足，她真的是全方位的。我们说这个企业，我们就用它的母公司报表来说了。这个母公司报表，它有一个比较长期的这么一个特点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是流动资产合计。流动资产合计年初的时候是1565亿，流动负债是1748。你不能说这个数字高低就是能力强，不是，你要看流动负债。注意看啊，流动负债。1400多亿，1400多亿，流动资产1700多亿，1500多亿，年初更少。哎呀，这个数字我们不用算啊，它也一定是达不到2:1的，连1.5:1都达不到，年初的时候也就1.1:1，这么低的流动比率，董明珠说太好了，低点好。大家想一想，你从概念来讲，是流动资产比流动负债越高越好。你从关系来讲，我们马上就要问了：凭什么你的流动负债高啊？凭什么咱流动资产低呢？你流动负债高，不就是这个欠账能力强吗？不是两头吃能力强吗？请大家注意，如果流动负债高，是贷款高。这是需要高度关注，这是真有问题。再说一下，如果流动负债高是贷款高，这是要高度关注的。如果流动负债高是由于应付票据、应付账款、预收款高，你看这个茅台酒预收款多高，这种高根本不用担心。如果一个企业流动资产对流动负债相比长期不高，长期不高不是突然不突然低了啊，突然低了可能真有问题，像那个乐视网。长期低，并且能够周转的不错，我要有条件说的，啊，那实际上这个企业的流动资产对流动负债的保证程度是相当不错的，一定不要从比率角度去考虑问题，这是一个特别重要的情况，我们强调一下，低比率恰恰意味着高的竞争力。当然，我们特别强调。流动负债的这个结构里边不能有很高的这个贷款，如果贷款过高的话，这也是问题啊。注意债务的结构问题那么讲到这儿的话呢，我就总结一下，你拿到一个企业的这个报表，你可以一眼就能看出来流动资产和流动负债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。但是呢，如果一个企业流动资产和流动负债的比如果不太高，你马上就要看一下，它流动负债里边贷款高不高？如果流动负债贷款很高的话，要高度关注，因为如果流动负债贷款高，就说明它的业务能力是不行的，它靠贷款去空转的可能性是大的。干嘛了？那贷款支持了固定资产了，那固定资产又没有产生业务的能力，结果将来你还是要通过贷款还贷款啊，新贷款还旧贷款，或通过股东给钱。让这个企业来持续发展，股东哪能天天给钱呢？股东给你钱不是让你赚钱的吗？对吧？你能去天天跟股东要钱吗？所以呢，要看低流动资产对高流动负债的比率。好了，回过头来我再总结另外一种情况：高流动资产对低流动负债，大家想一想是什么情况？你脑子想啊，高流动资产对低流动负债，那什么意思？第一，没借款，想到了吧？第一，没借款，你流动负债不高嘛，可能就是没借款了。第二，没有应付票据、应付账款、预收款项都没有，那您还有业务吗？那您还有业务吗？那没什么业务了，业务不多，贷款能力又不强，那这企业咱们需要吗？
结果呢，流动资产很高，流动资产高在哪里呀？一，现金高，闲置，我要你干什么？现金高，这是管理低效。现金特别低的话，特别高的话，这是管理不行的，啊，隔离边界在这方面是有问题的，啊，是有不足的吧？啊，好，现金高，第二高，特别要注意了，什么高呢？应收账款、应收票据、存货高，应收账款高，应收票据高，存货高，什么意思？业务以赊销为主，存货以积压为主，欠账能力很低。应付付没有付，就是不能欠，预收又收不上来，那你这就烧钱呗，烧自己的钱。注意了，当存货过高到一定程度，应收账款高到一定程度以后，这就回不来了，这钱就出去再也回不来了，就变成坏账了，存货就再也卖不出去了，就变成烂的资产了。那这样的企业虽然流动资产对流动负债的比率高，但实际上，这个企业的竞争力、业务能力是不行的。那我讲到这儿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企业的流动资产对流动负债的关系，既有融资问题，有经营问题，也有管理问题，不能一概而论。但总体来讲的话，我们不希望看到特别高的流动资产对特别低的流动负债的关系，因为那意味着非常低的管理效率问题。好了，这节课呢，我们就分析这么多，最后还是留一个作业，找一个特定的企业，看看它的流动资产和流动负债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。好，这节课就讲到这儿，谢谢。